将青春翻涌成她，也曾指尖踏出盛夏，心之所动且就随缘去吧。你跟我当年一模一样，冲动，今天必须把话说清楚。重情义，爱小事儿。这一路上走走停停，小哥，我来晚了，我来晚了。还有两个朋友，一个是个胖子，一个不太爱说话。他们三个人在一起经历了很多奇幻的冒险。从前初识这世界，万般留恋，看着天边死在眼前，也甘愿赴汤蹈火去走它一遍。你十年了就不能笑一笑吗？恢复到原来天真无邪的样子。对，我认识你，我的心早就不懂了。不是，我曾难自拔于世界之大，也沉溺于心中梦话。我回家，我去进无锡，有一点天空那会儿，我就没等到他出来。这一会儿，打死都要等到他出来。人要死我，人要死我。你这光行走，任风吹雨打。我是一个没有过去和未来的人。如果在这个世界上消失，对方会发现。你如果消失了，至少我会发现。十年了，你能想象吗？他已经离开我们十年了，可在我们心里，他就像没有离开过一样。小启灵，他曾经跟我说，他记性不好，知道你在骗我。在见到我的时候，一定会把我给忘了。不过不要紧的，你还记得我吗？我一定会让他想起来。不信。他肯定找得回来，就算找不回来，不还有我吗？这么多年，他就一个人这么过来。我都想好了，到时候拉上胖子，我们铁三角重新启程，把之前走过的路再走一遍。我就不信他还记不起来。不许叫他小哥。小哥，你小哥就这样，他的世界只有他一个人，所以没有必要跟别人交代什么。有些情感虽然很短，但已经足够怀念一辈子。你的眼中明暗交杂，一笑生花。我仍感叹于世界之大，也沉醉于儿时情话。无声挣扎，不做挣扎，无谓笑话。我终将青春还给了他，连同指尖踏出的盛夏，心之所痛就随风去拉。我更不能让无邪一个人去冒险。你还愿意吗？明年的八月17号，你去长白山，把我给一个人带去后，跟他说，我不能接他回家了。